现在一会儿走过来。这个就实用了，成实用棍子了啊！古代这个棍子不这样用，现在为了好看都打得很大。古代棍子，它缩着头来打，它打仗用的。现在你打针跟贼一样，这么难看，你看你再功夫都不行，你打分得不了分。所以说现在都把棍子放得很窄，而且拉头过来，左开步。